哎，对不起，我知道这件事是我不好。我跟小白以后也都在大连生活，以后这还没结婚呢，你就这个样儿。既然你想小白了，啊、你说这以后还不到闹出什么幺蛾子？你说咱家全都看着你们俩了，就那么一个姑娘，你说不会的？那其实我。好高，来来来来，准备好啊！不准把我的话筒再哭湿了啊！